我们看下这题目：预抽特某校内高一学生的综合学科能力，将由非能力分班的忠孝仁爱四个班级中随机选取一班进行抽测。考虑甲乙两种抽样方法，甲方法是从四个班的导师中随机选取一人，被选中的导师班级为抽测班级；乙方法是从四个班级所有学生中随机选取一名学生，被选中的学生班级为抽测班级。若各班人数都不同，其中 I 班人数最多，则下列叙述哪些是正确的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。A，甲方法中每位高一学生被抽测的几率相等。B，乙方法中每位高一学生被抽测的几率相等。C，甲方法中四个班级被抽测的几率相等。D，乙方法中四个班级被抽测的几率相等。一，爱班被抽中的几率使用甲方法较乙方法高。F，此次抽测是采群落抽样的取样方法。首先，使用甲方法时，四位导师被选取的几率均为四分之一，则四个班被抽测的几率亦同为四分之一，因此每位学生被抽测的几率相同。那么，使用乙方法时，因为 I 班人数最多，所以 I 班学生被选取的几率亦最高。那么，因为该四个班级采非能力分班，那么倾向班级间差异小，班级内同学综合学科能力有高有低，差异大，所以呢，这符合群落抽样的取样原则，所以呢，答案是 ACF 为正确的叙述。